媳妇儿啊，人家都问你为啥在家还穿这么厚呢？因为我们这边没有暖气，取暖全靠一身正气。那一身正气的媳妇儿，今天晚上做啥好吃的？今天做肉松小贝，准备4个鸡蛋半清分离，盆里加入40克牛奶，40克玉米，啥油？玉米油，爱老虎油。 10克糖，搅拌均匀，筛入5克玉米淀粉，再塞入40克低筋面粉，再次搅拌均匀，加入蛋黄，继续搅拌均匀，准备30克白砂糖，分3次加入蛋清水，将蛋清打发，将蛋白分3次加入蛋黄，每次都翻拌均匀，翻拌均匀后倒入烤盘中，160度烤25分钟，烤好了，给它放凉备用，用杯子给它压成圆形就好了。剩下的面包边怎么办？你猜？我猜那肯定是给我吃了。取2片蛋糕，中间4周都沾上沙拉酱，给它蘸上肉松，大人小孩都爱吃的肉松小贝就好了。如果你们喜欢莎莎的这道美食，请给莎莎一个手机，一个关注，谢谢大家。谢谢。